家平安。咱做伙起立，咱彼此来请安啊！上帝恩典教也你用哦。咱彼此来，你的厝边隔壁甲伊祝福吼。咱用这首歌吼，伫这个时阵，这个重要时刻，咱用心灵甲真实伫遮来敬拜咱主。伫这时阵，伫这时阵，要用心灵甲真实来敬拜伫边。伫这时阵，伫这时阵。真实来敬拜伫边，伫这时阵，伫这时阵，伫这时阵，要用心灵甲真实来敬拜伫边。这个时阵有啥物困扰你啊？无你操烦放袂落无？咱搁要唱一遍的时阵，讲主啊，我将这的烦恼操烦交托予你，好唔好？你来帮助我，拄起我的心内操烦、郁卒、烦恼哦。咱对头过来。伫这时阵。心灵甲真实来敬拜伫边，伫这时阵，伫这时阵，要用心灵甲真实来敬拜。咱要献上感谢，也承认咱有一寡遮无好势所在，咱恳求上帝伫遮来施恩、来赦免。咱用上帝话，兄弟姊妹做伙来宣告讲来，着称赞咱的主耶稣基督的爸上帝，伊是慈悲的爸，赐逐项安慰的上帝。伫咱一切的患难中，伊安慰咱。互咱会当用上帝赐咱的安慰，去安慰遐个拄着逐款患难的人。我有对你拜礼我的罪，无隐瞒我的罪恶。我要对上主承认我的过失，你就赦免我所犯的罪。所以咱的上帝是啥物？是欢喜赦免人。伊有恩典，有怜悯，无快快受气，有丰盛的慈爱哦。唔通互这个罪、这个苦毒怨恨来阻挡咱领受上帝恩典。弟姊妹，咱开声来祈祷，开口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阮感谢你，学到你伫阮的生命中，诚做阮的帮赞，诚做祝福阮，拄起阮。阻挡阮来学到敬拜领受你的福分的读爱。主啊，你的神伫阮的内底，阮就知影阮的歹，阮的无够野，阮的苦毒。由你来神赐福帮助阮，互阮会当伫阮灵内底自由讨饭。愿主你来赐福，伫今仔早起的礼拜，感谢你的同在，你的恩典。主，阮伫这个时阵，学了感谢你，因为你留阮的活命，你互阮会当喘气有气息，
互阮会当思想，阮要安怎搁较好。这是你的恩典，因为阮看这个情绪通脱，因无这个想法。只有你按照你的形象，伫遮来做阮，也将万物迄个上好的放伫阮的内底，总是做主动阮领受你的恩典，做主动阮会通伫遮享受你的恩典。愿主你施恩赐予捆绑遐歹离开阮，互阮会通自来到你施恩的宝座前，大大开嘴领受你的恩典，你就大大充满恩典临在。听阮伫你面前的恳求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请坐。咱也为着咱的心灵来祈祷哦。咱用主的话，咱做来宣告讲：我的心神啊，要静静专心听候上帝，因为我的望对伊来。只有伊是我的石盘，我的拯救，伊是我的堡垒，我拢袂动摇。我的拯救，我的光荣在伫上帝，伊是我的大石盘，我的避难所。咱伫即几方面吼，通恳求主来帮助咱，咱有健康的心灵，咱会通享受上帝予咱的恩典，敢毋是？咱特别为着失去亲人迄个哀伤的中间，特别咱为着缅甸长老伊妈妈苏伟老师奉主恩调伫昨凌晨早起，因为上帝同在，所以今日嘛还阁当徛伫遮服侍所以为着苏林团道失去伊的伴来恳求上帝安慰总是咱知影讲伫上帝内面，迄个失去性命嘛是有福气的因为咱知影伊要去倒位。咱为着婚姻感情甲产业求主来祝福，也为着咱手所做，伫即个世代疫情的影响千变万化中间，上帝有愿保守咱的手所做，当食落落所得着过来9月囡仔就陆续开学伫迄个新的学校也是遮的前途安怎恳求上帝来保守，来引带互因甲人甲人关系，也是讲咱转换新的工作有好的遮的同伴同事甲遮的同事好，咱如果你若伫即个中间有需要，你会通徛起同工遮个牧长会为着恁来祝福来祈祷，也是坐咧祈祷咱开声来祈祷。哈利路亚！主，阮奉你的名恳求你，伊伫观念充满甲面上同在。主啊，你知影因的需要，你知影因的心声的，你知影因手所做，你知影因伫这伊伫中间需要你的观念充满。阮奉你的名，主你是阮所保守看顾帮助因，互因伫这困难、伫心中的惊吓、病痛中间，伫失去亲人迄个哀伤中间，主阮奉你的名恳求你，伊伫讨帮安慰扶持。主啊，因需要主你的同在，需要主你的引带，愿主你来受因束缚，伫困境中间靠主得胜。主，阮奉你的名来到你的宝座前。阮将阮的心事，将阮的艰难，将阮的操烦摆咧伫你的面前，因为你是在阮的心事少年阮的意思的上帝，你也要帮助阮伫阮的困难中间，互阮的目睭会当刷到伫主你的身上，无看伫迄个困难甲放大，将你缩小去，愿主你来施阮祝福。互阮看见掌管万项有的上帝，要将逐项的好物想所敬畏，想所遵行你的话的人。愿主你来施恩赐，互阮今日礼拜透过这话，透过阮的祈求、阮的求讨，对你的宝座施恩赐落来。祈祷恳求靠耶稣的圣名，阿门。咱最后也要为着礼拜咱逐礼拜在祈祷，希望互咱将做一个祈祷的勇士上帝话安尼讲做来，我要向你的圣殿跪拜，要因为你的慈爱甲信实称赞你的名，
因为你互你的名甲你的话超越一切。我求求一时你有应我，你有鼓励我，互我得到快乐。咱为了牧师会当分享开拓上帝话，互咱会当明白开心教会当遵记上帝话。咱也为着咱个人甲上帝有好的连线，然后上帝话就活化你的心思意念，赶走这惊吓的心。今仔有足侪活动孝亲水这阿公阿妈节嘛还有就是讲咱的这咖啡领袖小组有囡仔倒转来遮咱的医疗关怀伫市立图书馆做遮还有下晡的这室内运动会还有真侪遮的课程筹备。这礼拜三有祈祷的见证会兄弟姊妹，我鼓励你你若有生命一寡遮经历上帝稳定甲写落来会当分享彼此来激励。囡仔是未来的啦所以咱奉主的名来祝福咱这儿童伫老母有好的一个信仰的模范。老母老爸若无要读圣经，囡仔就无要读啦。老母老爸若敬畏上帝，囡仔就会学咱的款式所以奉主的名来祝福。互咱遮个囡仔你会通安尼祝福每一天。主我奉你的名祝福伊有救恩做伊的头盔，公义做伊的护心镜，真理做伊的腰带，脚穿平安的福音做鞋，过来啥物？信心做伊的盾牌然后咧，上帝话是圣神的宝剑，全副的剑甲赏赐互伊，目睭看袂到，但属灵内底灵界。这黑暗的关系拢知影所以姊妹，咱会当做伙徛起来咱起立咱准备要来敬拜中间，咱祈求上帝也圣神甲咱相同在开拓咱的心，咱开声来祈祷。哈利路亚！主，阮感谢你，我会当全心伫遮来组织学乐来敬拜，透过这的学乐的诗歌，要来感谢，要来学乐你的尊名。也互阮会通伫遮的敬拜学乐得到主你的接纳。愿主你也透过你受恩宝座赏赐你的话，赏赐你的恩典，真是交伫阮的中间，互阮通经历你受恩祝福伫阮内底。亲爱的爸，阮的上帝，每一礼拜阮来敬拜阮的生命源头上大的主，互阮会通伫这个礼拜中间用礼仪、用真实来礼拜时。你的恩典就对你的宝座拍开降落，充满伫阮中间。互囡仔找求你的要找到，拍门的为着因开门，互阮的心会通得到满足，互阮不安的心会通得到平安。阮也要用主你教示阮的祈祷文，同心来祈祷讲。阮的天父爸，愿你的名声、你国临到，你的旨得成。伫对你亲像的天里，阮的日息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犯，亲像阮要赦免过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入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为着耶和华的慈爱。甲伊对世间人所行的奇事，愿人拢学落伊，因为伊互迫切的心得到知足。各位兄弟平安，平安。你有忙无？有。主要赏赐你快乐，阿门吗？阿门。感谢主，有主伫咱内面，咱的心就会当用放心来应情来跑走，行伫主为着咱所备办的道路，咱就是要用信心、甲诚实来敬拜咱的俄罗主，敬拜咱的主。我的望，耶稣基督来面，伊的来面我有平安，生命的水泉。耶稣基督来面，
有主伫我来面对我，我宣告伫我来面对，比世界一切较有力量。我无惜这世间，我高举耶稣生命。我宣告伫我来面有我水地浪满有力量。有耶稣伫我内面，活着我勇敢行在。我的梦，伫耶稣基督内面，伊的内面我有平安。生命的水泉，伫耶稣基督内面，有主伫我来面对我。我宣告伫我来面对，比世界一切较有力量。我无惜这世间，我高举耶稣生命。我宣告伫我来面对，有我水地浪满有力量。有耶稣伫我内面，活着我勇敢行在。有主伫我内面，拢无惊，也袂太阳对着。有主伫我内面，拢无惊，也搁着出。有主伫我内面，拢无惊，也袂太阳对着。有主伫我内面，拢无惊，也搁着生出。我宣告伫我面内，比世间一切较有力量。我无惜这世间，我高举耶稣生命。我宣告伫我内面有我水地浪满有力量。有耶稣伫我内面，活着我勇敢行在。我宣告伫我内面比世间一切较有力量。我无惜这世间，我高举耶稣生命。我宣告伫我内面有我水地浪满有力量。耶稣伫我内面，活着我勇敢行在。有耶稣伫我内面，活着我勇敢行在。有耶稣伫我内面，活着我勇敢行在。哈利路亚！咱拍鼓啊！将这荣耀归予上帝。啊，这请坐。各位兄弟，在咱生活中，咱检查拢会拄到侪试炼，嘛有侪会痛苦在咱的中间。总是主讲，伊的恩典要到夜里用，咱随望会累积。咱要无到夜的时阵，就伊特别搁甲咱讲，恩典要到夜里用，毋若有够用，要搁够存，阿妹嘛，感谢主，到夜用的恩典。当我拄着大试炼，甲痛苦的时。耶稣讲有我的有，你就到呀。打败我归心内情，
手。主的话进入我心，相信的引带我，你把我起人丢多一路，因为主对我好，伊的恩高压力的，只有信个伊的恩有也我的。当我拄着大试炼甲痛苦的时，耶稣讲我的恩的就够呀，打败我的心内只希望软弱的时阵，耶稣讲我的恩的就够呀。所以我们进入。主的话进入我心，相信的引带我，互我真正当行在你正义的道路顶头。阮有拄着真侪试炼，主你无放杀阮，你的恩典够够阮用，互阮每一时每一刻，拢要人经历主你疼，阮搁深的恩典。感谢主你听阮亲像你听。特别上帝，阮要搁一届来学你的恩典。当我拄着大试炼甲痛苦的时，耶稣讲我的恩你就够呀。打败我的心内痴，希望软弱的时阵，耶稣讲我的恩你就够呀。每一摆咱若失落，主啊，你要教阮三角地的，当阮你困求的时。主你圣心就要甲阮三角地咧，主阮内心充满着懊恼，无论什么时阵，求主你帮助阮，互阮的心心灵拢会当坚固。只有神，无伊的恩够也我。咱搁一摆过来听主咧讲，主的话进入我心，深深地引带我，伫百般试炼中有大喜乐，因为主对我好，伊的恩高了你的，只有神可伊的恩高了我的，只有神可以，只有神可伊的恩高了我的。哈利路亚，感谢主。每一届若吟诗，咱的心情都会非常快活。无论你的歌声是好听还是歹听，总是咱的内心要郁卒，咱的肉体有欠安的时阵，当你若吟诗落去的时，你这心神就要活起来，
圣神就要甲你同在，阿们吗？咱来唱一首。我今世来学路主伫伊生中，我活着的是要援助我学路。我静静想，合你心意，若甘甜，可主欢喜，我要我可主欢喜。我的心啊，着学路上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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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今世来学路主伫伊生中，我活着的是要援助唱歌学路。我静静想，合你心意，若甘甜，可主欢喜，我要我可主欢喜。我的心啊，着学路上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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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咱搁回头来。我今世来学路主伫伊生中，我活着的是要援助唱歌学路。我静静想，合你心意，若甘甜，可主欢喜，我要我可主。请咱举起咱的手，来要援助恳求。我的心啊，着学路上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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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心啊，我的心啊，着学路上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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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心啊，你着学路上帝。是啥物忧愁烦恼伫你的心，伫遐伫踢界？祝阮伫即个世上有侪侪劳苦重担，你知阮的心思，晓念阮的意思。你也用逐样的安慰，成做阮的扶持，成做阮的帮赞。阮靠着主你所加添，互阮亏待阮凡事拢会。检测伫迄个患难、伫困苦、伫束缚。犹原拢袂当束缚着阮仰望你、敬畏你的心。愿主你来施恩赐福伫阮今仔早起的礼拜，用礼仪来到你面前，用诚实来敬拜。你拍开你天顶的虎口，摒落阮的需要，供应阮教业，也互阮这心神软弱的当勇行，
欠过会得到补足，互阮毋知要找头前的路安怎找、安怎行时，你的话成做阮头前的灯、骹前的灯路上的光。愿主是阮祝福，透过今仔日礼拜，阮的心神安定平安，也互你的光来引带阮行伫你稳定的道路。同心祈祷恳求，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咱做伙来吟圣诗307首，当信心伫我的心，请起立吟全首。当谢神伫我的心，我要学落主，亲像早时代美好。当谢神伫我的心，我要学落主，亲像早时代美好。我要学落主，我要学落主，亲像早时代美好。我要学落主，我要学落主，亲像早时代美好。当信心伫我的心，我要感谢主，亲像早时代美好。当信心伫我的心，我要感谢主，亲像早时代美好。我要感谢主，我要感谢主，亲像早时代美好。我要感谢主，我要感谢主，亲像早时代美好。当信心伫我的心，我要敬拜主，亲像早时代美好。当信心伫我的心，我要敬拜主，亲像早时代美好。我要敬拜主，我要敬拜主，亲像早时代美好。我要敬拜主，我要敬拜主，亲像早时代美好。让谈心来祈祷，主耶和华，我要高举你的名，你的眼光宽容是互阮要大声来夸口，甲学落的名。你是至权、至尊、万行有的上帝。你是用你的话做成一切事的上帝。你阁是互阮至美世的性命，受你的拣选，成做你宝贵的囝儿，互阮的性命变成新的，领受对你来稳定甲福气。你疼惜帮赞，阁为阮备办一切所需要的，互阮教育阁无欠缺。阮要感谢你，你用你的疼甲真理的话，互阮无伫罪恶中行。你保守眷顾，互阮的灵命豆豆啊大汉。阮对领受的稳定，甲上主同工，诚做付出甲服侍的人。因为阮知上主的心意对阮有一个计划。阮也透过教会侪举办的福音活动来操练家己，无论是夏令营、阿加伯同学会，还是社区的医疗关怀，阮拢愿意伫每一项事来成做福音的管道。阮也要将生活中所经历上主的经验，要来成做祈祷见证会，来回应上帝。也甲兄弟姊妹做伙来分享，毋望阮做伙来领受上主大大的祝福。阮为教会上少年的儿童牧区来代祷，坚固阮的同工，坚固阮每一个家庭的父母，有属灵的眼光，照着上主的心意来引带囡仔大汉，有真理的根基藏伫伊的性命，穿着上主的正甲，伫患难有变化的环境的中间，通征战。阁有保护，阮也要呼召听爱主、听囡仔的基督徒，要来参与伫咧儿童牧区的服侍，透过服侍的回应，互人做伙亲近主、倚靠主。阮将对主来的领受，诚做祈祷，诚做芳芳的祭献互你。安尼祈祷是靠耶稣的名，阿门。
请坐。请咱做伙来启用伫咧圣诗的后面。启文14篇就是诗篇46篇，启文14篇就是诗篇46篇。上帝是咱的避难所，咱的溃力。虽然地大变动，海水野涌哗哗吼，一声咱拢免惊。有一条河，伊的水流，互上帝城欢喜。上帝踮伫遐，城一定袂摇动。列邦哗哗吼，列国动摇。万军的统帅上主甲咱同在。来看上主的所做。伊一间斩断枪，放火烧战车。拢静落来，就知我是上帝。万军的统帅上主甲咱同在。请子弟团来献诗，我们用每一项的乐器，要来学老主，要来献福主。
感谢主真水的献诗，请咱做伙来领受上帝话，记载伫旧约圣经撒母耳记上卷17章41节到54节。旧约圣经撒母耳记上卷17章41节到54节。上时，迄个非利士人嘛行伫大壁，掠盾牌的兵行伫头前。迄个非利士人看到大壁，就看轻伊，因为伊少年，红高赤翅，生做英俊。迄个非利士人对大壁讲：“我捡是狗，你掠拐仔要创啥？”非利士人就指家己的姓名，咒诅大壁。迄个非利士人搁甲大壁讲：“来，我要用你的肉饲鸟仔甲野兽。”大壁对迄个非利士人讲：“你是野刀、野长枪、短枪来攻击我，我是奉上主万军的统帅名，就是你所藐视以色列军队的上帝来攻击你。今仔日上主要将你交伫我的手，我要甲你杀死，甲你斩头。今仔日我要用非利士军兵的身尸饲鸟仔甲野兽，互全世界的人拢知影以色列有上帝。搁互所有住伫遮的人拢知，上主互人得胜，毋是用刀，毋是用枪。交战的胜败，上主得决定。伊要将恁交伫阮的手。哥利亚行进前要攻击大壁，大壁赶紧走进前去迎战。大壁对地仔内摕一粒石头出来，用迄扫下去，顶着哥利亚的头额。石头撞入头额，伊就倒落去，面趴伫地里。安尼大壁无用刀，只有用迄扫甲石头就拍死哥利亚。大壁走去，踏伫哥利亚的身躯顶，然后将伊的刀拔出来，甲伊杀死，斩断伊的头。非利士人看到因的勇士已经死，就拢逃走。以色列人甲犹太人就拿化学拿对杀非利士人，对到加特甲以吉伦的城门，对撒拉因到加特甲以吉伦，因路拢是尸体。以色列人对杀非利士人了后，倒转来抢夺因的营地。大壁将哥利亚的头带到耶路撒冷，毋过甲伊的军器放伫家己的堡边。请本堂游牧师来讲道，题目是就是这个时刻，就是这个时刻。请咱同心来祈祷。主伫这个时阵。阮用真实、用真理，伫遮来敬拜你。主伫这个时阵，透过你的话，满足阮的需要，互阮有平安，互阮有盼望。主伫这个时阵，帮助阮，阮的心仰望你，无看到阮的困难，阮大的挑战。开阮的心窍，阮明白你的真理，才安尼去行，拢成做受恩的囝儿。同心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大家平安。伫这个时阵，你的心是充满忧伤烦恼，你是充满有做这的做这的，互你感觉讲，毋知影要怎面对你人生的挑战啊无？伫这个时阵。上帝话要哪互咱搁较会通有迄款的勇气面对你所拄着的困难。对当然对闽的长老、对树林长老来讲，是一个哀伤的时刻。面对这个时阵，是毋是上帝话会当真做因的帮助？伫顶礼拜一，咱知影有两个警察去迄个。嫌犯就种即个暴徒，也是种盗犯吼。你知影伊信啥无？伊信家己啊，人性有啊，咧信我家己啊。所以伊所做的检测引起人心的强愤啊。所以咱看会讲，即个警察当然有因的限制，
但是因为面对即款两个王挂暗棍，两个遮个警察屠城甲造成的警员加起来，互人刣，互即个嫌犯刣几刀，恁知无？刣55刀啦。所以伫即个时阵，对遮个警员因的亲人来讲，咱伫电视咱有看到因咧受访问，是真正生气啦！这若要来甲安怎判啥？即个嫌犯的老母嘛讲看你是要死也要拢不要紧啦，因为伊所做其实是互人感觉讲真生气、真气愤哦。有当时检查毋是伫咱身上发生，咱会感觉可能无关我的代志。总是若是咱的亲人来讲，咱会搁较生气吼。不过伫这中间警方也真紧吼伫隔港度找到嫌犯，然后报局。伫迄个时阵，咱来看卖即个掠着嫌犯的即个画面哦。那声音，它有声音哦。遮警察毋知拢秘伫堆啊，看拢无啊，那一个都拢冲出来安尼。玻璃压马路那种。到旁边。OK， 好。246，82，2加6，18颗。这个人因为起性，互侪人惊吓。咱嘛知影讲因为这个事件有两个对迄个感觉吼，就讲因会通较自由伫外口伫做事安尼吼。总是这两个话已经逃走几个月啊，4、5个月以上啊咱嘛毋知影。若无因为这个事件，咱可能面对有真侪咱会惊吓吼，咱拢毋知影。你知影，这以色列军队因互歌利亚、互非利士人伫遐安尼化险，安尼化到安怎几工啊？40工逐工个甲你恐吓。好，亲像最近咱若一拍开电视若看到迄个新闻，看到对话，逐工都咧甲你恐吓，你会感觉安怎？惊吓，也是讲我心内感觉袂爽快啦有的人是安尼惊吓，无就好甲伊讲啦，甲讲啦，莫安尼你的态度真强的时阵一寡农产品你就卖袂出去啊。有的人用惊吓去面对，有的人是真气愤去面对你所面对的即款的挑战。即个时阵，伫全以色列人拢真惊吓，对不对？门也毋敢开，也毋敢出去应战。古早的迄个战争是安怎？定高机，你知无？1对1的定高机啊！恁派一个人勇士出来，阮派一个人出来，结果拢全以色列人啦，看到歌利亚高墙大，你知影偌悬无？甲你的边仔讲300公分，安尼几公尺？好亲像一个囡仔，你啊看迄个高墙大汉的，咱若对细汉有伫教会，你拢听见即个故事嘛，对无？高墙大汉的即个歌利亚呢全以色列人无人敢出来应战啦。总是都有一个高囡仔讲：来我即个是啥物人？大笔啊，大笔安怎？人讲迄个青马牛安怎？毋惊穿咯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讲，即个少年家生了嘛，缘投啦总是伫歌利亚的目睭，你这高囡仔你
啊，恁是拢无人啊，啊，佫举一支管仔来是要安怎？要讲狗啊，你甲当做狗哟。所以伫遮你若想象迄个画面哦，大家皮皮喘，啊，一个少年囡仔，伊勇敢出来，讲来我来，总是迄个所罗王讲，啊你啊，啊无啦，即个正教你穿啊，啊穿了都袂惊，佫穿对无？哦，无咱就想讲穿一个啊吼，保护家己的，总是讲毋免。所以伫遮面对着高强的大汉的高丽啊，这强调大家大人拢摇摇喘，总是伫迄中间大笔展现着伊对这位上帝的倚靠哦。伊平常时就准备好，你知无？哦，这个电风甲金条文的寒啦吼。较要紧是平常时的训练。今仔日咱若要伫遮来服侍哦，平常时爱训练无？爱啊！哦。咱无论是这迄个音响等等，拢爱操练的吼。啊，伫顶礼拜吼，顶礼拜伊迄个领袖小组吼，啊，我就请遮个小组长、遮个同工来。哦，恁逐工咧听牧师吼，这迦南之声吼，望以后有机会我用台语录安尼吼，欢迎收听迦南之声吼。啊，你知影讲爱录吼，所以拄啊开始爱训练的，哦，迄个暑假甲阮教的时候，我问哦，啊这是安怎撸安怎撸安尼吼，啊搁安怎配乐吼，我拢来，这同工互恁操练者吼，啊无恁掠做讲牧师咧录的偌简单安尼吼，不过头一遍安尼录的时阵吼，大家感觉迄个处长啦，感觉安怎？很有趣，紧张啦，牧师你徛伫边仔帮我撸啦，哦。不过我感觉吼，一遍两遍吼，啊，伫遮你着学习，你会当熟手啦。所以真侪代志拢是安怎操练、训练。代笔伊伫野外，虽然互伊老爸看无上目，虽然互真侪人看轻，但是安怎？伊平常时着好伫训练呐。伊的训练的对象拢是啥？哦，好把使枪啦，这对无？哦，遮野兽，你知无？哦，一般人惊总是伊甲当作是练习，不要紧。我面对这困难，所以伫这个时阵吼，就是伫这个时刻吼，拄啊伫达拉团哦，伫问我讲啊，迄子弟是安怎讲啦？啊那迄个弟吼叫做达拉啦吼啊。咱讲圣经讲，你来跳舞爱奔达拉吼，伫遮来学罗咱的主，咱的上帝啊吼。啊，当迄个时若到的时阵，你会通勇敢徛出来啊，也是讲啊，行着安怎？甲你边仔讲行袂着顶啦，对吧？所以伫遮咱看讲，你平常时的操练了，当迄个时阵若到，你会通勇敢出来，也是讲亲像遐大人讲，当然大人都毋敢，我哪会敢啦？今仔咱要来看讲，即场的战争的一个焦点是啥物？对代表的喙中有讲出来，讲哦，这德性是在伫这位上帝啦。但是有啥物人欢喜互上帝来用无？有啥物人会通亲像代表伫遮勇敢徛出来？无武器啦，但是伊靠伊的武器就是啥？伊的武器是啥物？啥物石头呢？伫伊的眼中是飞弹，你知无？飞弹，懂伊无？伊的石头有飞嘛，对无？哦，所以毋是飞弹，无啥物。你若看，可能是看见这个石头哪定啦。但是咱对约书亚记一直看到士师记，一直看到这上帝用偌济大自然的武器，对无？冰雹，迄毋是飞弹，无啥物，对无？所以咱看是石头，总是伊看是一个真要紧，要互对方袂挖滚，你的心就倒落啊，敢毋是？所以今日咱来看讲一个是安怎，生命就去了啊，所以伫遮袂战，但是伊霸气，你知道？伊的眼目、伊的目睭内有上帝无？无上帝啦，甚至咧亵渎上帝对代表的喙的中间讲啥？伊眼中无人啊！恁遮是拢无人啊！无派一个高囡仔出来，敢毋是？伊嘛伫迄中间来安怎亵渎着上帝？
所以伊藐视这位万军的耶和华上帝，伊嘛无去探听看卖啊。伊凭着讲一场两场的战争，伊凭着讲人若听见伊、看见伊个高墙大汉，就惊甲皮皮喘。所以伊迄个霸气，伊个安怎无掠耶和华上帝做上帝。这是头一个吼。伫箴言18章的12节讲啥？你若失败的大声败坏，也讲失败的大声有啥物？骄傲啦，哦，你若看伊咧骄傲，就开始要失败啊。但是有迄个荣耀尊荣啊，尊荣的大声啊，种荣耀的大声是啥物？谦卑，甲你的边讲谦卑就有荣耀啊。然后华语我念一遍啦吼，败坏之先必有什么骄傲？尊荣之前，必有什么谦卑？所以对这两个人的心肠，咱看多好对比。一个骄傲，靠着伊身材大汉，你知影伊摕迄个盾牌几公斤无？57公斤。迄个枪头啦，伊举迄支枪的枪头几公斤？7公斤。啊，若规支安尼，毋知几公斤，咱就毋知啦吼。所以伫遮加起伊身上所穿的哦，伊个包甲捌啦吼。谁知影讲这个头遐流出来？谁知影讲这个高囡仔技术遐好，还显色哦，显色甲显者，搁显到这若平常时无操练，你也显看觅对无？姊妹，所以平常时咱要服侍也好，咱要做一件代志，咱爱需要安怎？爱需要操练无？需要操练哦。哦，咱嘛有医生伫遮嘛，对无？翻身哦，经过医学，经过这操练了无？伊是迄个啥？啥物科啊？我啦，内科啊，恁无有爱解剖无？爱开无？毋免啦吼，迄是外科的代志嘛吼。所以有真侪遮，就是讲专门啊，有专科有操练嘛。所以针对伊家己伫遐检测，就是讲迄个免疫力也是各方面吼。你有专门，你也伫遐来训练。牧师读新人医，咱下骹嘛有牧师啊，对无？前辈伫遐，你啊看，爱读几年？你知影牧师读几年无？我无去用留级啦，所以读7年尔吼。高中毕业去读4年，4年了爱搁考研究所，大学硕士3年啊。3年做兵若到，阮无法度讲较慢的去做兵，阮就随休学去做2当兵哦。阮做2当兵，即马做4个月尔咧，对无？我的同学有一个搁较惨，3当，转来搁接袂好势，所以搁慢1当。所以无简单诶咱就读医学院安尼7当，然后逐礼拜拢爱去教会安怎实习啊。所以拢爱伫遐学习操练，有人爱带诗班毕业了爱讲道校长兼讲经保全兼管理员你知无所以伫遮咱看是爱透过遮个操练，所以你想讲牧师徛伫遮要准备一篇讲道，需要有真侪遮个准备啊。今日咱做一个服侍，咱伫遮带歌，咱嘛爱准备，对无？今日叫因录一个音，我请因选一段的经文，写1分钟、2分钟就好。接下来人开始录，爱准备无？爱准备的。你爱准备操练，互你平时迄个技术会通成熟了后，你伫讲，你伫操作的时阵，就安怎？就顺啊，无会卡啊。所以咱不断伫遮咧学习的中间，你也看大笔面对着即个高墙大汉的哥利亚，伊的骄傲伊看人看无上帝。所以伫迄个比较中间，咱看讲真正即个大笔有赢面无？无赢面啊！伫人的眼光来看，根本都无迄个赢面嘛。所以伫大笔的即喙中的中间，咱做下读来。大笔对迄个非利士人讲：你是举刀枪、地枪来攻击我，我是
奉上主万军的统帅的名，就是你所藐视以色列军队的上帝来攻击。伫遮咱有看会讲，即个非利士人歌利亚，伊是靠着啥物来要杀遮以色列百姓啊？靠刀、靠枪、靠长的刀拢有啊。所以伫遮咱有看会讲，其实迄个时阵哦，伫以色列中间，啥物人敢有刀啊？扫罗王甲约拿单，其他有无？可能举猪头、举迄落啦。因迄个铁的技术还未发展，所以你若继续看，后来大笔头仔去非利士遐去学习即个做铁吼，伫迄种的技术哦。因迄时阵一寡猪头、一寡遮个农业的器具，拢爱去叫非利士人来甲因磨呢。所以因以色列人迄个时阵还无迄个技术。你就想讲，你都无遐个武器。所以吼，要哪赢？有当时咱想讲，我对吼遐济飞弹咧对咱，咱的武器都可能无伊济，无伊好哦。咱敢有法度伫遐对付哦？家己的边仔讲有法度啦，你拢毋敢讲哟，拢无信心啊！逐工拢互抢耍耍的是无？哦，你逐工互抢下，飞机安尼飞来飞咧，船甲你安尼开来边仔，甲你小可迄落，你心感会安怎？是惊，还是讲足不平的？我想，迄个战赢战败的关键，如果照世间人所看，就是靠这啦，靠武器、靠势力、靠才能啦。俄罗斯甲乌克兰对一个较勇，看俄罗斯，但是安怎？俄罗斯都拍袂赢，对毋对？所以咱看即个胜败无在伫遮外在，所以撒迦利亚书第4章第6节讲啥？毋是靠势力，毋是靠才能啦。法务讲啦，不是依靠势力，不是依靠才能，是依靠万军之耶和华人方能成事，对不？台语的圣经话翻译就讲，毋是我靠势力，我靠才能，这是上帝讲的啦。无后壁迄句，总是不管安怎，咱有看伊讲伫遮歌利亚伊是靠着外在，即个世上的即个国家有当时也嘛靠着外在，即个势力强势，总是咱来看讲，咱面对即个真大的挑战，逐工拢甲你化协，逐工拢来伫遐来恐吓，你要安怎？有当时上帝若咧瞧者吼，对无？天然的灾害你都挡袂掉，你敢毋是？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讲歌利亚伊安怎？伊是有掌握到迄个机会啊，无也是错失迄个机会？错失迄个机会啊，起骹要弄尔倒落啊，毋知安怎死的对无？敢毋是？伊哪会雄感觉讲遮有啥物物件就倒落啊？我著穿甲遐尼战甲保护啊遐好，是安怎一下就免战啊？因为伊一倒来，你也看遮的非利士人的军心，走哪甲飞了，总是走袂去啦。所以伫遮咱有看讲大笔要伫遮，互咱有一场战争的一个观念的，要输赢一个观念，就是讲，这位上帝吼，互你袂亵渎啦。这位上帝吼，咱看伊讲歌利亚就是安怎犯着啥？亵渎上帝的荣耀，大笔在讲一个胜败关键，就是讲拢在伫耶和华上帝哦。今仔日这个世上的战争嘛是相款。我会记我捌甲咱分享过一个中东的6日战争啦，这个战争。一位迄个以色列的军队的统帅，迄个将军啊，讲上帝啊，阮要灭亡啊！面对迄个联军，迄个武器。甲世面无法度比拼，总是伊祈祷了安怎？奇怪，这联军，这中东这联军哪种啊走甲喷空啦？为什么？掠着时用是安怎恁咧走呢？恁着比阮较赢面，武器比阮较济，是安怎？恁走甲离库骹？为什么？伊讲恁后壁迄个高墙大，那摕迄武器也毋捌看过，到底是啥物人啊？
所以怎啊看到就惊就走，这是真实的一个历史的事件吼。所以因为这个胜利是在天主上帝，这个以色列将军伊伫遐安怎求上帝，所以迄场的战争是互这个世间看到讲，真正是毋是用你做、用你强势就会当赢。这场的战争，咱嘛看见一粒石头就递到互这个勇士歌利亚300公分，揢着真勇的这个武器，总是一下啊就拍入涂骹。这是咱看讲骄傲霸气袂长久，这嘛在提醒你我。一个是生命去了，一个是安怎要大展上帝的神威。所以直接咱来看讲，伊安怎谦卑，伊伫伊的生命中间咧操练。人叫伊啥好啦，你顾样好啦，好啊，伊袂讲是安怎，伊袂轻忽伊讲，是安怎拢无要叫兄哥，干那叫我。假做袂了去啦，兄弟姊妹，操练就是你的啦。你知影今仔日要伫即个世间徛在你要做你的工作即摆讲一项专长我听无准，一项专长有够无？无够安尼。你喙若无2项3项，所以即摆讲斜杠斜杠人生就这样。你加学一种学习的你的技能，也是讲你的语言比别人较好啊。所以兄姊妹，咱看讲大笔伊平常时就开始操练后来这只屎，无对，过来。我记得细汉佚佗物拢爱家己做，你知道？你有做胶票啊无？胶票用迄个拔拉树啊，啥物收好，我拢去拍啥物咋？拍白头壳啊，拍了上诶，无对啪就对啊，对就安怎？劈鸟仔巴啦，烘鸟仔巴这内行诶因为阮细汉伫山顶有安尼大汉所以啥物货拢有算着。你感觉足趣味，总是你若无安尼训练了，你爱捡迄光骨的石头，你若捡迄尖尖的歹啊，对无？所以大概若50几岁以上拢较有即个经验安尼对无？介认真了，伊若坐我拢会来。真趣味，也是讲处即个大自然的较早无像即摆有玩具枪，对无？哪有迄个物件，家己做滴啊厝内，对无？挂双头空啦，用迄土笔来剪的，下收这个，对啊，做算对无？若无咧安怎？玉兔的圆珠笔，咱捌用过玉兔的圆珠笔无？毋敢举手啦，对无？你就互人知影讲你年岁安尼啊。头前后壁安怎？百五开，然后钱啥？钱卫生纸啊运互淡对无？到来剥者偌好耍的对无？你要操练呢，也毋是写监录顶遮，你要顶监录，你要安怎迄拢爱操练啊。大笔伊就是伫伊的生活中间伫过洋的时阵有真侪只挑战，有只野兽、只熊、只狮要来吞食伊的羊啊，所以不得不爱安怎保护家己。但是伊一个真要紧的，伊眼中有上帝。伊讲我伫拍只野兽拢是靠啥？靠上帝呢？毋是靠我家己的。所以两个比较起来拢无共款，一个靠伊家己的高强大，一个是靠伊安怎？伊有迄个操练靠上帝互伊的技术。所以伫遮咱有看伊讲，咱做下读来，上主有救我脱离西甲熊的咬，伊嘛会救我脱离即个非士人的手。扫罗甲大比讲：“你去，上主甲你同在。”大比甲扫罗讲：“咱毋免惊迄个非士人，请互你的仆人去。”甲伊决斗这囡仔真正是真勇敢，对无？无看讲这大人恁爱皮出来，恁爱拢人化险40日啊！恁都拢安怎？惊甲拢毋敢出门啊！
所以伫遮咱有看头一个操练谦卑着安怎？后来人讲大笔杀死偌济万扫罗杀死千，但是因为即句话哦，大笔爱走路，你知无？哦，所以咱搁爱较谦卑。伊谦卑伫即几年中后来，咱即摆咧看即撒母耳上悬吼，就看伊讲伊安怎做王啊。咱即摆头一个操练咱的谦卑，所以吼骄傲会互咱失败，谦卑会有尊严。一个是安怎失势者吼劣势啦，就讲伊无迄个优势；一个是安怎互人惊吓的霸主。但是为什么会通互即个细汉搁安怎看无，互人看无上捌，搁互即个歌利亚伫遐来甲纠缠安怎？你若看报题后壁讲，好来，我若无甲你念头安怎？我遮拢有看过，我若无甲你念头饲家母，你看卖对无？歌利亚就是安尼，我要甲你肉饲啥？互鸟仔食啦，哦，所以你也看讲，哦，这真正哦真骄傲，所以伫遮大兵嘛甲回转伊讲，你靠的是你的武器，但是我靠是啥？靠万军的统帅，只为上帝，啊无试看卖啊，对无？所以今仔日这场的战争，哦，歌利亚大意，所以今仔日咱若安那真谨慎。虽然你检测看起来是失势，是无迄个优势哦，但是上帝甲你相同在，你都无共款。有人爱拍迄个羽毛球的无？恁落去拍。最近咧比赛啥物你知无？羽毛球啦，周天成捌听过无？哦，咱看讲最近伫26号哦。伫世界的这羽毛球的这锦标赛比赛吼，哇！迄个咱戴志颖拢较熟嘛吼，戴志颖搁拍输迄个中国的，吼第3名第3名啦，吼但是这个哦，查甫的吼，较拍都拍袂入去前4名，所以就对1999年开始哦。哦，迄一个印尼的规划咱台湾的哦，甲拍去伫前8强尔。但是哦，即场的胜利哦，咱来看卖吼，来种最佳这个好球，但是竟然是颁予伊小天哦，伊是一位基督徒哦，拄第一场了。有的人爱拍羽毛球，若看咧说面都连续7球吼，无可能。若照一般要弱足学啦。但是安怎？却安伊讲好，我放手，互上帝接手，我顺服上帝你来掌权啊！无伊在迄个抵御迄个输赢。咱来看讲伊受访问，伊得讲短吼，伊得将这个胜利归予荣耀归予上帝哦。来，来这个哈。就觉得前面自己没有表现好吧，然后其实，在10比20，我就把一切交给神，就说不管输还是赢，我就是放手，然后我把我一切能做的，我就是把它做出来，不管我能做到什么程度，我相信我相信上帝，对，所以我就一分一分。其实我觉得那时候就神就是带领我，进入那个状态，然后每一分这样子的去拿，不管对手变化什么节奏，然后都能够知道这样。所以我觉得100%是上帝做的，就是不是我做的，就是因为我因着相信上帝的缘故，上帝让这一切成为可能。对，所以。荣耀归给神，阿免哦，所以咱看讲真正改写伊家记录改写来帮我写一张，改写啥物？改写台湾查甫的吼，伫羽毛球会通赢迄个名得到铜牌的一个记录吼，所以对伊本身来讲，
伊讲无可能是我做，是上帝做，所以伊将荣耀归予上帝。所以咱看伊的谦卑，互伊得到这个尊荣。哦，过去台湾也毋捌得到遐尼好的名次啊，虽然是第3名哦，但是伊咧讲这是上帝做的。今咱有看见讲台北伫个生命中嘛是相款。过去伊感觉互人看讲这可能无可能啊，但是伊无看人对伊讲无可能，伊无看讲我家己的失势，也是讲无迄个优势。我无看家己的迄款的一个困难，兄弟姊妹，咱真侪拢是哪看家己的困难比这位上帝较大，敢毋是？所以你若看这个困难，你所面对的挑战比上帝较大，那绝对失败。但代表透过这段圣经要甲咱讲，你即马可能有拄着真大的困难。但是要甲咱讲啥？也是咱国家拄着真大的困难。但是要甲咱讲，你若敬畏上帝，你若谦卑服侍，上帝就要提升你、尊荣你。则为咱搁要选中是吧？共款，兄弟姊妹，愿意互上帝来使用嘛？这个代表伫个人生的中间，虽然是一个各样的，虽然看起来这石头是一般一般，总是伊经过安尼伫遐来竞选，经着迄个适合伊，诚做伊武器，诚做伊飞弹，所以一现说现落就安怎？伊准备5粒，用几粒？1粒尔，1粒尔就互非利士人迄个高强大汉的，迄个勇士，互人惊吓，迄个安怎倒落？所以这非利士人就赶紧走啊！因就开始做。所以伫遮伊讲哦，你要甲我念头饲高母换我啦。所以结果咱看讲哦，伊靠着上帝，伊大声伫遐宣告，所以就互伊伫遐来得到胜利。伊特别去竞选。兄弟姊妹，你嘛是上帝特别竞选的，但是你有迄个勇气啊无？你茫看家样，我敢有法度？我敢会使？上帝是看你讲你会使，但是你愿意也无，这是较要紧哦。所以伫遮咱看，要上准伫迄个头遐，这个所在无简单啊。但是因为伊平常时就训练装备伊家己，到底要交代互你这个任务的时阵，会安怎？伊真顺手，伊会通伫迄中间有把握，所以因为有即款的信心，所以互咱看伊讲，规个即个大人拢安怎？迄个惊吓的心变成做勇起来、勇壮起来啊！兄弟姊妹，咱看讲即个物件，你茫轻看即个物件，即个会互野兽，即个会互遐个感觉讲伊真有诶人会通倒落，一粒石头。你安怎甲使用，就真最强的武器，也是普通咱都咧牵狗安尼那点，毋是？但是咱看讲，当你欢喜上帝用，你四周围拢是真做你的资源。当你挖过上帝，上帝的权能，伊要安怎？吩咐万行有真做你的资源。今仔日你伫你的生命中间，你伫你手所做。上帝也要互你面对你所面对的环境，因为有伊的同在，虽然你无迄个优势，但是上帝要互你真做一个优势者。准备好你家己，因为上帝的权能要充满你，你是毋是有法度用？你是毋是欢喜用？咱作为起立，互主来下用，这是咱平常时来操练好势，准备好势。咱用这首诗歌来回应主对咱所讲的话，来手接我来。我的唔捌，耶稣基督来面，你来面满有平安。生命的水泉，伫耶稣基督内面，有主对我来面对我。做伙宣告讲，我宣告伫我内面
世间一切较有能的。我无想这世间，我靠过耶稣生命。我宣告伫我内面的，有我水地流满有能的。有耶稣伫我内面，我勇敢行走。我这边来宣告，我宣告伫我内面的，比世间一切较有能的。我无想这世间，我靠过耶稣生命。我宣告伫我内面的，有我水地流能中。行在有主伫我内面，拢无惊也太也对敌。有主伫我内面，拢无惊也个得胜有主。有主伫我内面，拢无惊也会太也对敌。有主伫我内面，我无惊也个得胜有主。我宣告伫我内面的，比世间一切较有能的。我无想这世间，我高过耶稣生命。我宣告伫我内面的。有我水地流满有能的，有耶稣伫我内面，我伫我勇敢行走。有耶稣伫我内面，我伫我勇敢行走。将荣耀归予咱主咱的上帝哦。三角来祈祷，想所人荣耀，互人。官兵，互人得胜的上帝，你的话，互阮看见，谦卑就有尊严，败坏是因为骄傲，互阮会通伫遮学习，存谦卑的心，领受你的话，来对付阮心中遐惊吓、遐不安、遐动荡。每一遍，阮听上帝你的话，免让互这圣神的帮助溃烂，转化你的话，成做阮的毋望，成做阮的溃烂，对付阮拄当咧面对，检测这个病痛是成做阮面对的歌利亚，检测伫阮的家庭、阮的工作，是阮所面对高强的大力歌利亚，但是因为有你的同在。所以，阮靠着你所加添，互阮快乐。无论是伫什么款的时，你拢会当帮助阮赢过这个挑战。主上帝，求你互阮靠着你所加添，互阮快乐的，阮凡事拢会。学习大笔，伊安那受敬、谦卑、操练伊家己，就是伫这个时阵，伊欢喜徛出来。互上帝你来使用，就引出一切人，互因会通对付因惊吓的非利士人，对付因所惊吓的歌利亚。愿主你受因祝福，帮助阮，互这个真理刻掉伫阮的心内，互你的真理成做阮的帮助，互阮会通得到自由的快乐。祈祷靠耶稣圣名，阿门。请坐。这时，咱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无明白奉献的意义，请用祈祷来表达你的感恩。
疼痛阮的上帝，你是阮的避难所，是阮的溃力，阁是阮伫患难中及时的帮助。你就是阮的大牧者。当黑暗甲阴夜打扮阮，阮知你会保护阮。你甲阮三角伫地，阮也永远袂惊。无论阮伫倒落，你会用慈爱充满阮，用信心互阮坚固。主啊，你就是阮的大牧者，阮要全然的跟对你，献上阮满满的感谢。答兄弟姊妹甘心乐意的奉献，要用伫你的圣工，愿主欢喜接纳。愿安尼祈祷甲感谢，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请坐，请尤牧师来报告。来报告的大声来欢迎头一遍伫咱中间做伙来礼拜的兄弟吼。虽然姊妹吼玉祥吼姐妹，毋知伫倒位，来请徛开好无？来欢迎。来，请坐吼，请坐吼。因来学白话语的吼，来学白话语的课程哦。其他的吼，毋知阁有无？若无，咱来看今仔日的消息的报告。咱后礼拜要举行今年度第五遍的圣礼典吼。咱伫有报名要洗礼的，请咱伫拜六的暗时6点，6点是开小的，8点吼，8点请这要问道理的这兄弟哦，这边有4位吼，有4位报名洗礼吼，咱毋通经过讲我老无路用老伙吼，无啦吼。咱这边嘛有这德福的吼，有2位要洗礼吼，2位洗礼。因为我咧甲这小组长，因为恁的陪伴、恁的关心，甲兄弟姊妹的这鼓励吼，所以因即回安怎要伫遮来洗礼吼。嘛有因为咱送这物资因为安尼受感动来教会做礼拜，嘛有一个姊妹要来洗礼吼。嘛有因为这亲子这关心吼。伫咱亲子小组内底安怎感动，好亲像一个大家庭，所以嘛要来洗礼。所以兄弟姊妹毋通看见讲，你一句话就好，你的一个安达，也是讲你的大祷哦吼。所以咱为着这来祈祷。咱恁若真爱唱诗歌吼，会当伫遮来操练吼，会当来参加伫遮敬拜团吼。若有即个意愿的甲礼主长老来接合吼。咱释教57周年要定伫10月30哦吼，所以迄天只有一场礼拜，伫上午9点半，安尼来安排即个迄天的一个节庆的活动吼。欢迎咱伫线上的吼，好倒转来吼。因为迄天吼，咱即马楼骹有摆衫对无？有无？要互咱创啥知无？互咱试迄个 size 啦吼。你穿 L、S 还是啥物吼？你甲记录好，试录好吼。咱伫迄天闹来吼，迄天闹来吼，要穿要送你一领吼，然后咧吼，迄天就要穿哦吼。所以迄天话讲，安尼我迄天毋免穿伤水来是无吼？对啦，迄个衫咱做伙要穿迄领衫伫遐来庆祝啦吼。所以咱咧征求有这设计的一个文书的吼。咱到8月31截止，因为时间真逼吼。咱会通小组长来报名吼。你的号码，你的身材号码安尼吼。好即摆要来颁发，阁有上这白话字的吼。这白语台语真正因为走一个音就无共对无？耶稣伫山顶教死人，安尼走音变啥？耶稣伫山顶教死人安尼吼，所以咱咧读个袂使走音去哦。来瑞典
来这有来上哦，有来上哦。还有无？来。随下再去美国啊嘛，哦，已经有客啦吼。好来，里面，桂梅姐，英姐，信如。秀玲，瑞莲姐，诗怡，子涵没来，这个是给你。后来，较贵淡薄来，我OK， 好，可以，这边可以啊，可以，嘿，我嘛有上，嘿。我是啊，迄个我细汉就上啊。后来咱迄一张脱口罩的好无？嘿。好，咱拍拍人鼓励啦吼。咱的台语听起是足水啊，对吧？啊，佮有一寡即个俗语，恁啊其实拢足趣味吼。来，咱来看，咱已经有即医疗咨询吼，咱拢会伫逐个月有即个服侍。即礼拜三有基督见证会吼，我鼓励兄弟姊妹，恁若伫日常生活有一寡经历吼，上帝稳定甲写落来吼，会当甲咱三甲分享。咱下晡点半到4点吼，有这室内运动会吼，咱会当透过小组吼，做伙伫楼骹安尼活动吼，要活着爱安怎？动啦吼，无手就到尾带咧安尼吼。好来，咱来看这影片来。这拢是帮助咱吼身躯的有点累，可是很开心。运动好玩吗？好。运动让你感觉如何？很累，但好玩。今仔嘛是迄个阿公阿妈节啦，对吧？祖父母节吼。咱嘛照即个恁啊成功做卖吼，咱较有勇健身躯吼，无免甘糖啊甲人孙。对哦，不会，但是很有元气，很有元气，赞。这个是先互咱热身哦，互咱先热身哦，过来咱10月有这外口伫外口运动会安尼吼，所以咱做伙来活动吼，互咱有勇健身躯。好来，咱嘛迄个清溪国中吼，要爱咱入去开社团啦吼，迄个鼓班甲热舞社所以恁兜若有迄个爱跳舞的少年哦，甲招来吼。咱咧训练一寡即个师资吼，会通进入到伫国中透过社团，因为即摆要入去学校无简单，但是学校主动来邀请咱入去开即个社团吼，所以感谢主咱互即个囡仔因嘛会当无看轻因少年哦，因嘛会通伫遮来传福音吼，所以即个。请咱来鼓励咱厝有即个青少年哦，因出来吼，嘛有一个学习，咱请老师咧教吼。好，其他咱家己看，咱也特别为着这淑美老师吼、苏伟老师伊咱蒙主温调吼。初步是定伫9月初9吼，9月初9下昼1点有要讲一寡即个细节，所以迄个
个别礼拜时间还未确定，大概差不多伫12点半到1点，因为要去到平安园，所以有较远淡薄吼。所以咱为着树林团队即个家庭吼，免得长老因即个家族来祈祷吼，失去亲人的哀伤，求助上帝来安慰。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金句，读两遍来。我知安怎过散车的生活，嘛知安怎过富裕的生活。是饱也是枵，是有剩也是欠缺。我已经得到秘诀，就是无论什么时阵、什么所在，我拢持续。我靠使我能力的基督。我有气力通克服逐款的境遇。腓立比书4章12到13节，搁一遍来。我知安怎过散车的生活，嘛知安怎过富裕的生活。是饱也是枵，是有剩也是欠缺。我已经得到秘诀，就是无论什么时阵、什么所在。我拢持续，我靠使我能力的基督，我有气力通克服逐款的境。历书4章12到13节。咱做伙来吟圣诗402首，恳求主引带我脚步，临时煞请由牧师祝祷，请起立。阮求主领带我脚步，若无我毋敢家己来行。阮求你甲我带个保护，假使我仍然欠比是正，让我逐日遵守你诫命。我伫黑暗中做工程，对做因带是未来，这是我人生迫切毋捌。当心祈祷，领受上帝所，愿你大家伫主耶稣基督所享受的权柄，来克赢心中的艰难，心中的惊吓。愿主上帝永无改变的疼痛，成做盾牌四面来固守你，互恁伫疼中间出入，享受伊的稳定无煞。也愿主圣神感动恁，无惊吓，有毋忘，对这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咱灭倒。咱的礼拜就到这，愿上帝祝福，互咱现场也是线上的兄弟姊妹，咱彼此来请安。也请57周年节庆的筹备小组到8楼来开会吼。